大范围的这种斜线转移，今天做的非常多。嗯，重庆，王连东打门，漂亮，漂亮，又是世界波。回到虹口的申花果然是难以抵挡，22分钟，这个取得领先。应该说是力帆的中后场啊，出现了一定的失误。对，二点球没有看管。对。